铜绿在阳光下泛着青黑色的光，像某种凝固的血痂。我蹲在跳蚤市场的角落，指尖刚触到那台相机的金属外壳，就被烫湿的缩了手。7月的风卷着市场里的腥气，烂水果的酸腐，旧衣服的樟脑味，还有不知哪里飘来的淡淡的香火味，混在一起，往人鼻腔里钻。摊主是个独眼老头，脸上的皱纹深得能夹住蚊子，浑浊的眼球转向我时，像是蒙着层厚厚的白翼。老物件，城南那边收的。他的指甲缝里嵌着黑泥，说话时总下意识抹撒相机镜头，指腹在黄铜镜面上留下几道灰痕。拆迁队8房梁时掉下来的，压在红木箱子底下，那箱子叼着缠枝莲，可惜被推土机碾烂了。相机比看上去沉得多，掂在手里像块灌了铅的砖头。黄铜部件上刻着模糊的英文，字母边缘爬满铜绿，像是某种寄生的藤蔓。皮质背带已经硬得像块纸板，摸上去却有种诡异的温润，像是刚被人攥过。我拉开背带，打算是背，指尖突然摸到个凸起的硬物，是半张卡在缝线里的照片。照片边缘已经脆得发卷，我用指甲小心翼翼地把它抠出来。泛黄的相纸上，穿越白旗袍的女人坐在太师椅上，领口别着枚鸽子蛋大的翡翠胸针，绿得发黑。她怀里抱着个穿虎头鞋的男孩，脚边蹲着2个梳小辫的女孩，最小的那个正仰头看她，露出半截细白的脖颈。背景是青砖瓦房，墙角有座爬满枯藤的阁楼，阁楼窗户黑洞洞的，像只盯着人的眼睛。多少钱？我把照片塞回背带，指尖沾到点黏糊糊的东西，凑到鼻尖闻了闻，像是陈旧的糖浆。老头伸出5根枯瘦的手指，指节处的皮肤皱得像核桃。50？我皱眉，他却猛地摇头，独眼突然亮了一下。500，这是德国货，镜头是蔡司的。我刚要还价，他突然抓住我的手腕，掌心的老茧刮得我皮肤生疼。夜里别对着镜子拍，也别给他换背带。他的声音压得很低，像从牙缝里挤出来的。这相机认主。走出市场时，暮色正往巷子里灌，夕阳把我的影子拉得老长，而相机的影子却缩成一团，贴在我脚边，像块甩不掉的墨字。我把相机挂在肩头，听见背带里传来细碎的摩擦声，沙沙沙沙，像有人在用指甲轻轻刮擦相纸。回家路上绕去便利店买了2卷胶卷，店员是个戴眼镜的小姑娘，看见我手里的相机，突然呀了一声，这跟我奶奶家那台一样。她说这种相机拍过死人，会把活儿烧进去。我笑她迷信，她却认真地指着相机底部，你看这里，是不是有个月牙形的凹痕？那是装朱砂的地方。我低头看，相机底座果然有个浅槽，里面积着层暗红的粉末。我住的老楼在城中心，墙皮剥落的楼道里总弥漫着潮湿的霉味。3楼的张老太坐在门口摘菜，看见我肩头的相机，突然把手里的豆角扔在簸箕里，起身往屋里缩。小陈，你这是从哪儿弄来的晦气东西？我刚要问他怎么了，他砰地关上了门，门楣上挂着的八卦镜晃了晃，反射出道刺眼的光。家里的阳台被爷爷改成了暗房，他生前是照相馆的师傅，总说好照片是有魂的，
红色安全灯下，旧相机的铜绿泛着诡异的紫光。我拆开底部的胶片舱，一股混合着松节油和铁锈的气味涌出来，呛得我打了个喷嚏。胶卷装进去时，齿轮转动的声音很生涩，像是卡着什么东西。我走到窗边，对着楼下那棵3人合抱的梧桐树按了快门。咔的一声闷响，像敲在空心木头上，震得我虎口发麻。拍完才发现，相机的取景框里蒙着层白雾，擦了半天也擦不掉。第二天中午去取照片，阳光透过暗房的磨砂玻璃，在地板上投下斑驳的光影。显影液的酸味里，似乎还掺着别的气味，像是烧香时的檀香味。当那张梧桐照片从显影液里浮出来时，我手里的镊子当啷掉在搪瓷盘里，溅起的药水在白瓷砖上烧出几个小黄点。照片上的梧桐树和现实中没什么两样，枝繁叶茂的树冠遮得半栋楼都阴沉沉的。可就在第3根树杈上，赫然挂着件红色小袄，针脚粗糙的盘扣垂下来，在照片里像串凝固的血滴。那小袄的布料看着很旧，边缘却异常清晰，连袖口磨出的毛边都根根分明。我冲到窗边抬头看，7、8月的梧桐枝繁叶茂，只有去年的枯藤在风里摇晃。别说红袄，连片红叶子都没有。楼下的阿婆正坐在树底下打麻将，我指着树杈问她：“张阿婆，您看见树上有红衣服吗？”她眯着眼睛看了半天，突然脸色一白：“小伙子，你别吓我，30年前那棵树上吊死过个穿红袄的丫头，后来每年都有人说看见红袄，大概是胶卷过期了。”我勉强笑了笑，转身回屋，后背却像被什么东西盯上了，火辣辣的。回到暗房，那张照片已经晾干了，我把它夹在相册里，刚合上封面，就听见啪嗒一声，像有什么东西掉在地上。低头看时，是那卷刚用过的胶卷，它自己从相机里弹了出来，滚到墙角，胶片被拉出来半截，上面的影像重叠在一起，隐约能看见个小小的人影，正往树杈上爬。当晚我做了个梦，梦里的梧桐树比现实中高得多，树干粗的要几个人合抱，树底下站着个穿红袄的小孩，背对着我，梳着2个羊角辫。我喊他，他不回头，只是往上指，顺着他的手指看，树杈间挂着无数件红袄，风一吹，像无数只展开的翅膀。姐姐，我的扣子掉了。小孩突然开口，声音细得像蚊子叫。我刚要走近，他猛地转过身，那张脸根本没有五官，只有2个黑洞洞的窟窿，里面淌出黏糊糊的洪水，滴在红袄上，晕开一朵朵暗花。凌晨3点被冻醒，冷汗把睡衣浸透了。卧室门虚掩着，冷风卷着什么东西的腥气飘进来，像是生肉在夏天放坏了的味道。我抓起相机想去拍门口的黑影，却发现镜头盖不知何时盖上了，上面用口红画着个歪歪扭扭的3，红得发紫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总忍不住用这台相机拍照，像是有股无形的力量推着我，只要看到什么东西，就想透过镜头看看它本来的样子。我拍楼下的花坛，月季开得正艳，粉的、黄的、白的，挤在一起像团打翻的颜料盘。
洗出的照片里，花丛中却躺着只绣鸳鸯的布鞋，鞋面上的金线都磨秃了，鞋底沾着层黑泥，像是刚从泥水里捞出来的。我蹲在花坛边找了半天，只找到几块碎玻璃和烟蒂。我拍地铁进站，晚高峰的人潮涌过来，像群逆流的鱼。照片洗出来，车厢里空荡荡的，只有个穿蓝布衫的男人扒着车门，脸贴在玻璃上，五官被挤得变了形，嘴里似乎还叼着什么。仔细看，是半截手指。而现实中，那节车厢明明坐满了人。最吓人的是拍客厅那张，我对着沙发按下快门时，眼角余光瞥见窗帘动了一下，像是被风吹的。可那天明明是阴天，窗户关得严严实实。照片洗出来后，沙发扶手上搭着条乌黑的麻花辫，便烧系着的红头绳还在微微晃动，像是刚被人放在那里。我把所有照片塞进鞋盒，塞进衣柜最底层，还压了本厚厚的词典。可第二天早上打开衣柜取衬衫，那些照片竟整整齐齐码在衬衫上，每张照片的角落都多了个模糊的人影，像个穿旗袍的女人，正远远地看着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对着空荡的客厅低吼，声音在瓷砖地上弹回来，显得格外空洞。话音刚落，茶几上的相机突然啪地掉下来，镜头正对着天花板，像是有人故意把它推倒的。闪光灯骤然亮起，刺得我眼睛生疼。在白色的天花板上，投下团晃动的阴影，像个小孩正趴在上面，四肢张开，慢慢往前爬。我踩着凳子上去看，只摸到片潮湿的水渍，冰凉刺骨，凑近闻有股淡淡的杏仁味，像是苦杏仁被泡在水里发了霉。那天夜里，我翻来覆去睡不着，总觉得相机在盯着我。凌晨5点，我索性爬起来，把相机翻来覆去的检查。在皮套内侧的夹层里，我摸到个硬硬的东西，用小刀划开缝线，掉出来个蓝布小包，包着层又一层棉纸，最里面是本线装日记，纸页脆得像枯叶，一碰就掉渣。钢笔字迹却异常清晰，墨迹是暗红色的，像用血写的，在灯光下泛着诡异的光泽。民国32年7月15，三妹又偷穿我的红袄。娘说女孩子家要本分，可她总爱抢我的东西。今天她把我的翡翠镯子摔碎了，爹用藤条抽了她手心，她哭了一下午，眼睛肿得像桃子。7月念3，阁楼的地板总响，夜里像有人在上面走。三妹说听见有人哭，我说她是吓自己。娘把阁楼锁了，钥匙藏在神龛后面，可我昨天看见三妹偷偷拿了钥匙。7月念9，三妹不对劲，总对着空气说话，说有个穿蓝布衫的叔叔给他糖吃，他的辫子上多了根红头绳，不是家里的样式。8月初1，三妹不见了。最后这句的墨迹晕开成个黑团，纸页边缘有深深的抓挠痕迹，像有人在极度恐慌中抠破了纸，连下面的几页都被戳出了洞。我把日记凑到灯下，突然发现最后一页的背面用指甲刻着几个模糊的字，旗杆巷。我查了半天地图，才在城南找到旗杆巷。那地方正在拆迁，推土机轰鸣着碾过最后一道墙，扬起的灰尘遮天蔽日。
连太阳都变成了个模糊的黄球。路边堆着拆下来的木料和砖瓦，有些木头还留着烧焦的痕迹，黑得像炭。后生，别靠近那地方。个捡破烂的老头拄着铁钩走过来，他的草帽破了个洞，露出半张被晒得黝黑的脸。民国时那是大烟馆，后来烧过场大火，烧死过好几个孩子。我小时候听老人说，夜里能听见阁楼里有小孩哭。我顺着他指的方向看去，漫天飞尘里，只有那半截阁楼还倔强地立在废墟中央，木梁上的雕花被熏得漆黑，像只张开翅膀的蝙蝠。阁楼的窗户敞着，风灌进去，发出呜呜的声响，像是有人在哭。我举起相机对着阁楼拍摄，快门声在空旷的拆迁区里格外刺耳，惊得几只麻雀扑棱棱飞起来。取景框里，阁楼的窗户突然闪过团白影，像有人撩开了窗帘。我赶紧按下快门，镜头却突然一片漆黑，像是被什么东西挡住了。刚要再拍，相机突然变得滚烫，像块烧红的烙铁，背带深深勒进我的肩膀，疼得我差点叫出声，像是有双手在背后用力拽，要把我往阁楼的方向拉。我踉跄着后退，看见背带末端的铜扣上粘着几根长发，黑得发蓝，在风里轻轻飘动。回到家，冲进暗房，显影液里的照片正慢慢浮现出阁楼内部。横梁上缠着根麻绳，打着个死结，下面悬着双小巧的红绣鞋，鞋跟处还沾着干涸的泥块，像是刚被人穿过。照片的角落有个模糊的小女孩身影，正蹲在地上捡什么东西，手里似乎还攥着半截红头绳。突然听到身后有响动，像是有人在梳头。我猛地转身，正撞见镜子里的自己。我的肩膀上搭着条麻花辫，乌黑油亮，辫烧的红头绳垂在胸前，随着我的呼吸轻轻晃动。啊！我尖叫着扯掉那辫子，它却像长在我身上一样，怎么也扯不断。我抓起剪刀狠狠剪断，一股腥甜的气味涌出来，像是血。那辫子掉在地上，滚了几圈，散开成一绺绺头发，里面竟裹着几块细小的骨头渣。当晚，我做了个完整的梦。穿旗袍的女人站在阁楼中央，手里攥着根麻绳，3个孩子并排跪在地上，最小的那个穿红袄正拼命啃着自己的指甲，指缝里全是血。女人的脸被阴影遮住，只能看见她嘴角的冷笑。谁也不能把你们从我身边抢走，这里才是你们的家。然后她把孩子一个个吊在横梁上，红袄在风中晃成团跳动的火焰，孩子们的眼睛都睁着，直勾勾地盯着我，像是在求救。我把相机塞进黑色塑料袋，缠了一层又一层，骑了3小时自行车到江边。江水浑浊地翻滚着，卷着泡沫拍打着岸边的石头，发出沉闷的响声。对岸的灯火在浪尖碎成晶片，又被黑暗吞没。刚要把袋子扔下去，塑料袋突然动了一下，里面传来咔嗒一声，像是相机开机了。我吓得手一松，袋子掉在地上，滚出几米远。裂开的缝隙里，镜头正对着我的脸。取景框里，我的身后站着穿旗袍的女人，她的手正搭在我的肩膀上，指甲缝里嵌着暗红的泥，胸针上的翡翠绿得像要滴下来。三妹，回家了。
他的声音从相机里传出来，像从水底浮上来的，带着气泡破裂的思想，冰冷刺骨。我尖叫着把相机扔进江里，塑料袋在水面打了个旋就沉下去了，激起一圈圈涟漪，很快就消失在黑暗中。我骑上自行车，拼命往家赶，心脏跳得像要炸开。回家的路上，自行车筐里总传来咔嗒咔嗒的声响，像有人在用指甲敲铁，一路跟着我，甩也甩不掉。打开家门的瞬间，我知道自己逃不掉了。客厅的地板上，那台相机正稳稳地放在茶几中央，镜头盖敞开着，里面卡着张欣洗出的照片。相机旁边放着个青花瓷碗，里面盛着半碗暗红色的液体，像是血，上面还飘着几根头发。照片是在阁楼拍的，穿旗袍的女人抱着个面朝下的孩子，孩子的红袄下摆浸在黑红色的液体里，像是血。女人的脸转向镜头，嘴角裂开诡异的弧度，翡翠胸针在阴影里闪着绿光，像只眼睛。她的身后站着2个孩子，面无表情地看着镜头，手里各攥着半截红头绳。相机旁边放着日记的最后一页，不知何时被撕下来的，上面用红墨水写着，字迹扭曲的像是在哭。他们说我疯了，说我把孩子藏起来了，可我没有，我只是想让他们永远陪着我。把孩子藏在相机里，就没人能抢走了。他们会一直看着我，一直陪着我。现在你来了，正好凑齐4个，我们一家人终于团圆了。我把所有门窗钉死，用木板封得严严实实，又在客厅撒满糯米和朱砂，墙角还摆了尊观音像，香炉里插着3炷香，轻捏袅袅，却驱不散那股淡淡的腥气。可当月光透过窗帘缝隙照进来时，那些糯米竟一颗颗滚向墙角，堆成个小小的坟包，上面还插着根红头绳。凌晨1点，相机突然自动开始拍摄，咔咔咔，闪光灯在黑暗中亮起又熄灭，像濒死的心跳。我蜷缩在沙发上，用被子蒙着头，浑身发抖，看着光束里飞舞的灰尘。我突然意识到，那些不是灰尘，是细小的骨头渣，白森森的，在光线下闪着冷光。第一张照片从相机里滑出来，落在我的脚边。照片上是我的卧室，床底下露出半只绣花鞋，鞋面上的鸳鸯眼睛用黑珠子缝成，正死死地盯着镜头，像是在笑。而我的卧室明明空无一人。我知道该去阁楼了，有些债躲是躲不掉的。当我再次站在那半截阁楼前，晨曦正从木梁的缝隙里照进来，在地板上投下斑驳的光影，像块被打碎的镜子。横梁上那根麻绳还在轻轻晃动。楼道里的声控灯又坏了，我摸着黑爬上3楼，楼梯扶手积着厚厚的灰，每次触碰都能留下清晰的指纹。这栋楼是上世纪80年代的老建筑，墙皮像溃烂的伤口一样剥落，露出里面暗红色的砖块，像凝固的血迹。钥匙插进锁孔时，金属碰撞声在寂静的走廊里格外刺耳，回音在空旷的楼道里荡了许久才散去。推开出租屋的门，一股混合着霉味和檀香的气息扑面而来，呛得我忍不住咳嗽了几声。
这是我搬进这里的第3个星期，为了节省通勤时间，才租下这个离公司步行10分钟的老房子。房东是个干瘦的老头，交钥匙时眼神躲闪，双手背在身后，指节因为用力而泛白。他只说晚上锁好门窗，别随便开次卧的门。对每月低得离谱的租金和上一任租客的去向讳莫如深。我当时只当是老人性格古怪，没太在意。现在想来，他那躲闪的眼神里藏着的，或许是恐惧。房子是典型的老式2居室，奇怪的是主卧和次卧的门都装反了，门轴朝内，导致关门后总会留下一道2指宽的缝隙。尤其是次卧那扇门，木纹里渗着暗红色的污渍，像干涸的血迹，用手摸上去能感觉到一种黏腻的触感，洗也洗不掉。我曾试图用纸条把缝隙塞住，可第2天纸条总会不翼而飞，只留下些许纸屑在地上，像是被什么东西嚼过。今晚加班到10点，我累得只想瘫倒在床上。锁门时，手指无意间蹭到冰凉的门板，那股寒意顺着指尖蔓延到全身，让我打了个寒战。眼角余光突然瞥见次卧门缝里有团灰黑色的东西，像一团被揉皱的纸，静静地趴在那里。看错了吧？我揉了揉酸涩的眼睛，转身把外套扔在沙发上。客厅的挂钟时针指向11点，老式摆锤发出规律的滴答声，在空荡的房间里显得格外清晰，每一声都像是敲在我的心上。墙上的日历被风吹得哗哗作响，停在7月13日那一夜，指角已经泛黄卷曲。洗漱时，镜子里的我眼下乌青，脸色苍白的像纸。身后的玻璃门映出刺我虚掩的门缝，那道缝隙像道贪婪的嘴，黑黢黢的，仿佛在呼吸。我盯着镜子里的门缝看了许久，总觉得那片黑暗里有什么东西在动，可仔细一看，又什么都没有。凌晨2点17分，我被冻醒了，不是自然的寒冷，而是那种带着诗意的贴在皮肤上的阴冷，像有人把冰块塞进了被窝。我猛地坐起身，心脏狂跳不止，额头上布满了冷汗。主卧的门明明锁着，却能听到细微的沙沙声，像是有人在用指甲轻轻刮擦门板，声音断断续续，却异常清晰。声音来自刺我的方向，我的心脏瞬间提到嗓子眼，抓起枕边的美工刀，赤脚踩在冰凉的地板上，地板的寒意透过脚底传遍全身，让我忍不住打了个哆嗦。客厅的挂钟不知何时停了，指针卡在3点整的位置，摆锤一动不动，仿佛时间在这一刻凝固了。次卧的门果然开了道更大的缝，借着窗外透进来的月光，我看清了，那道2指宽的门缝里嵌着半只浑浊的眼球，浑浊的眼白上布满血丝，像一张细密的网，瞳孔是深不见底的黑，像一口古井，正以一种极其诡异的角度歪斜着，死死盯着我的主卧。睫毛上沾着潮湿的粘液，随着呼吸微微颤动，在月光下闪着诡异的光。我握着美工刀的手开始发抖，刀刃在月光下闪着寒光。那只眼睛似乎察觉到我的注视，瞳孔猛地收缩，像一颗被捏紧的葡萄，眼白上爆起更多的红血丝，像要裂开一样。谁？我的声音嘶哑得像砂纸摩擦。出来！没有回应，
只有那只眼睛还嵌在门缝里，像没腐烂的纽扣。我壮着胆子往前走了2步，脚下突然踢到什么软乎乎的东西，低头一看，是只褪色的红布娃娃，脖子被拧成诡异的角度，像被人硬生生折断的。2只玻璃眼珠正对着门缝的方向，反射着冰冷的月光。这是我搬进来时就放在次卧墙角的，当时以为是前租客留下的垃圾，想扔掉又觉得可惜，就一直放在那里。现在看来，他的视线竟和门缝里的眼睛重合了，仿佛在帮那只眼睛监视着我。冷汗顺着脊椎往下淌，冰凉刺骨。我猛地后退，撞到餐桌，餐盘摔在地上，发出刺耳的脆响，在寂静的夜里格外惊悚。就在这时，门缝里的眼睛突然消失了，紧接着传来咚的一声闷响，像是有什么重物在次卧里摔倒，震得地板都微微颤动。我连滚带爬地冲回主卧，锁上门，背靠着门板滑坐在地。门板上的木纹硌得后背生疼，却抵不过心脏狂跳带来的震颤。透过猫眼往外看，客厅空无一人，只有那只红布娃娃静静地躺在地上，玻璃眼珠在黑暗中闪着幽光，像是在嘲笑我的胆小。接下来的3天，我请了假，把自己关在主卧里，白天用沉重的衣柜顶住次卧门，晚上就开着所有的灯缩在床上，手里紧紧攥着美工刀，不敢有丝毫松懈。门缝里的眼睛没再出现，但那道缝隙始终像道窥视的目光，让我坐立难安。房间里的空气越来越沉闷，弥漫着一股淡淡的腥气。无论我开多久的窗，都散不去。周5下午，我终于鼓起勇气去找小区门口修鞋的陈大爷。老人头发花白，脸上布满皱纹，像一张揉皱的纸。他听完我的描述，浑浊的眼睛突然瞪圆了，手里的锥子当啷一声掉在地上，在水泥地上砸出一个小坑。那房子你也敢住？他往我身后瞅了瞅，压低声音，像是怕被什么人听到。民国26年，那里是育婴堂的后院，日本人来的时候，把几十个孩子关在屋里，活活烧死了。那惨叫声，我现在想起来还头皮发麻。他说这话时，风卷着纸钱从我们脚边飘过，带着一股烧焦的味道。我这才注意到不远处的老槐树下有人在烧纸，灰烬打着旋儿飘向我住的那栋楼，像无数只黑色的蝴蝶在飞舞。前几年住进去个搞研究的小伙子，陈大爷往鞋底涂着胶水，动作有些颤抖，天天抱着旧书看，说那屋里的门缝是阴阳眼，能看见不该看的东西。有天半夜我起夜，看见他蹲在楼道里数睫毛，嘴里还念叨还差3根。没过几天人就没了，屋里啥都没少，就少了他本人。活不见人，死不见尸。数睫毛，我想起昨晚那只眼睛，突然觉得眼皮一阵发麻，像是有无数只虫子在上面爬。我下意识地眨了眨眼，却感觉睫毛上像是沾了什么东西，沉甸甸的。回到出租屋时，次卧门不知何时被打开了，夕阳的金辉从窗户斜射进来，在地板上投下长长的光影，而那道门缝恰好把光影切成2半，像道无法愈合的伤口。空气中的腥气更浓了，还夹杂着一股甜腻的味道，让人胃里翻江倒海。墙角的红布娃娃不见了，
我壮着胆子走进次卧，脚刚踏进去，就感觉一股阴冷的风从脚底升起，一股浓烈的腥甜味扑面而来，像是腐烂的水果混合着血腥味。墙角的地板有被撬动过的痕迹，边缘还沾着一些潮湿的泥土，下面压着个积满灰尘的牛皮本，封面已经破烂不堪，上面用红色的墨水写着2个模糊的字，像是日记。翻开泛黄的纸页，里面是前租客的日记，字迹潦草，像是在极度恐惧中写下的。4月17日，门缝里有东西在喘气，声音很轻，像小猫的呼吸。今晚他数到第3根睫毛了，我能感觉到他的目光，冰冷刺骨。5月2日，找到7枚铜钱，按北斗7星摆着，门缝安静了些，但我知道，他们只是在等待一个合适的时机。5月19日，他们不止1只眼睛，我在镜子里看见自己肩膀上趴着个没有脸的孩子，他的眼睛长在胸口，正死死地盯着我。我不敢动，怕惊扰了他。最后一页没有日期，只有用红墨水画的无数只眼睛，每只眼睛的瞳孔里都画着个小小的3，旁边歪歪扭扭地写着午夜3点。他们会进来，墨水像是还没干透，摸上去黏糊糊的，凑近闻有股铁锈味，让我一阵反胃。我正想合上本子，突然发现纸页边缘粘着几根细长的睫毛，根部还带着血丝，红的刺眼。手机在这时震动起来，屏幕上显示晚上10点，窗外的天色彻底暗了，楼道里传来孩童嬉笑的声音，清脆悦耳，却在这寂静的夜里显得格外诡异。可这栋楼里根本没有小孩，自从那件事后，很少有人愿意带着孩子住在这里。我把日记本塞进包里，刚想离开次卧，却发现门缝里的光线被什么东西挡住了。那团黑影越来越大，逐渐吞噬了地上的光影，缓缓低下头，我的影子在月光下被拉得很长，而在我的影子旁边，还有个矮胖的黑影，正贴着门缝蠕动。他的动作很慢，像是在挣扎着往前爬。那黑影没有4肢，像团融化的沥青，却在顶端凸起2个肉球，是眼睛。那眼睛和我之前看到的一模一样，浑浊不堪，布满血丝。我尖叫着冲出次卧，重重摔上门，后背抵着门板滑坐在地。透过门缝，我看见那团黑影正在地板上滚动，无数只眼睛从他身上冒出来，密密麻麻地盯着我所在的方向，像是在欣赏我的恐惧。他们的瞳孔里都印着我惨白的脸。午夜12点的钟声从远处传来，悠长而沉闷，在空荡的房间里回荡。我抱着膝盖缩在墙角，听着次卧里传来指甲刮擦地板的声音，那声音越来越近，最后停在门后，接着是沙沙的响动，像是有人在用手指抹撒门缝，一下又一下，仿佛在计算着破门而入的时间。我捂住嘴不敢出声，眼泪却不争气地往下掉，砸在地板上，晕开一小片水渍。突然，门板剧烈地晃动了一下，紧接着传来咔嗒一声轻响，像是门栓被从内侧拨开了。那声音很轻，却像一把锤子敲在我的心上。门缝里先是伸出几根湿漉漉的手指，指甲缝里塞满黑泥，散发着一股恶臭，接着是半张腐烂的脸，
皮肤像泡发的纸一样皱缩着，露出里面森白的骨头，眼眶里空空如也，只有血洞对着我所在的方向，仿佛在无声地诉说着他的痛苦。还差一根，嘶哑的声音从血洞里挤出来，带着浓重的腥气，熏得我几乎窒息。你的睫毛还差一根。我抓起桌上的台灯砸过去，玻璃碎片溅了一地，其中一片划过我的手臂，留下一道血痕。那东西缩回门后，门缝里重新嵌满眼睛，无数只瞳孔同时收缩，眼白上的血丝像蛛网般蔓延开来，几乎要把整个眼白覆盖。凌晨1点，我用胶带把门缝封得严严实实，一层又一层，直到再也看不到一丝缝隙。胶带刚粘好，就听见门后传来沉闷的撞击声，像是有人在用头撞门，咚咚咚，节奏均匀，带着一种诡异的韵律。每撞一下，门缝里的胶带就鼓起来一块，仿佛有什么东西要从里面挤出来。那鼓起的形状像是一只手在里面推。2点15分，胶带开始渗出血珠，先是1滴2滴，像断了线的珠子，很快就连成线，顺着门板往下淌，在地板上积成小小的血泊，血腥味混着之前的腥甜味，让人胃里翻江倒海。我强忍着恶心，找来更多的胶带，一层层的往上贴，可血还是从胶带的缝隙里不断渗出，像是永远也止不住。我想起日记里的话，翻出从庙里求来的朱砂，混着糯米撒在门缝下，刚撒完，门后就传来凄厉的尖叫，像是无数孩童在同时哭喊，声音尖锐刺耳，几乎要刺穿我的耳膜。撞击声越来越猛，门板上的漆皮大块剥落，露出里面暗红色的木头，像浸透了血，在灯光下泛着诡异的光。2点59分，挂钟突然自己响了，停摆的指针疯狂转动，发出齿轮摩擦的刺耳声响，像是在为即将到来的恐怖时刻倒计时。我死死盯着门缝，手心全是汗，心脏几乎要跳出胸腔。胶带在一声脆响后裂开，露出里面密密麻麻的眼睛，它们挤在那道狭窄的缝隙里，眼球互相挤压变形，却都固执地朝着我的方向，仿佛要把我生吞活剥。3点整，第一只眼睛挤了出来，它像颗腐烂的葡萄，挂在门板上，血丝状的东西还连在门缝里，微微晃动。紧接着是第2只、第3只，无数只眼睛从裂缝里涌出，顺着门板往下爬，在地板上留下湿漉漉的痕迹。那痕迹在灯光下泛着油光，散发出阵阵恶臭。我推到墙角，抓起桌上的水果刀，刀刃因为我的颤抖而不断晃动。最前面的眼睛突然转向我，瞳孔里映出无数个缩小的我，像面破碎的镜子，每个我都面带恐惧，表情扭曲。数清楚了，有个细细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，像是一个孩子在说话，却又带着一种不属于孩童的阴冷。37根，我的头皮瞬间炸开，猛地抬手摸向睫毛，指尖触到的不是柔软的毛发，而是冰冷滑腻的触感。不知何时，我的睫毛上挂满了透明的粘液，每根睫毛的末端都粘着一只微型的眼睛，它们小小的，像芝麻粒一样，却有着清晰的瞳孔，
正一眨不眨地盯着我，他们正在数我的睫毛。就在这时，我瞥见墙角的座钟，那是房东留下的老式摆钟，黄铜钟摆上刻着模糊的花纹，像是某种古老的符咒。陈大爷说过，育婴堂的孩子怕钟声，那是他们生前最熟悉的声音，也是他们死亡时听到的最后声音。我扑过去抱起座钟，它比我想象的要沉得多，几乎要抱不住。我用尽全身力气砸在地上，哐当，清脆的钟声在密闭的房间里炸开，震得我耳膜生疼，眼前阵阵发黑，那些眼睛突然剧烈地颤抖起来，眼球上的血丝迅速褪去，露出惨白的眼白，它们像被烫到一样缩回门缝，爬动时留下的粘液在地板上发出滋吱的声响，冒起白色的烟雾，空气中弥漫着一股焦糊味。最后一只眼睛消失在门缝里时，天边泛起了鱼肚白，阳光透过窗户照进房间，驱散了些许黑暗，却驱不散那浓重的腥气。我瘫坐在满地狼藉中，看着那道恢复平静的门缝，突然发现门板内侧贴着张黄纸，上面用朱砂画着个扭曲的符号，正是前租客日记里最后一页的图案。那符号像是一只眼睛，正冷冷地注视着我。当天下午，我拖着行李箱逃离了那栋老楼，仿佛身后有无数只眼睛在盯着我。房东来收房时，我没敢说发生的一切，只说工作调动要搬走。他接过钥匙时，嘴角勾起一抹诡异的笑，那笑容在他布满皱纹的脸上显得格外阴森。他指腹在钥匙串上摩挲着，那里挂着枚红布娃娃，和我在次卧看到的一模一样，玻璃眼珠在阳光下闪着光。半年后的某天，我收到个匿名快递，包裹用粗糙的牛皮纸包着，上面没有寄件人地址，只有我的名字和地址，字迹潦草，像是用左手写的。拆开牛皮纸，里面是份泛黄的报纸，社会版的角落里刊登着前租客的失踪报道。照片上的年轻人戴着黑框眼镜，笑得温和，眼神清澈。报道背面贴着张打印的照片，背景是我现在住的公寓卧室。照片里的我睡得正熟，嘴角还带着一丝笑意，而床头的门缝处，无数只眼睛正从黑暗中探出来，密密麻麻地盯着镜头，每只眼睛里都映着我的脸。照片下方用红墨水写着行小字：现在轮到你数睫毛了。我猛地抬头看向卧室门，那道崭新的门缝里，不知何时多了团灰黑色的东西，它正在看着我。我感觉眼皮越来越沉，像是有什么东西压在上面。我努力想睁开眼，却发现每根睫毛都变得无比沉重，上面似乎挂着什么东西。我用手去摸，指尖传来冰冷滑腻的触感，和那天在出租屋里感受到的一模一样。窗外的天色渐渐暗了下来，房间里的光线越来越暗。我听到了熟悉的沙沙声，像是有人在用指甲刮擦门板，声音越来越近，仿佛就在耳边。我知道他们来了，他们从那道崭新的门缝里钻了进来，正在黑暗中悄悄地靠近我，数着我睫毛的数量。我死死地盯着那道门缝，看着那团灰黑色的东西慢慢变大，越来越清晰。